等者，我甲你讲者啊，你。啊，来对对对啊！你来对对对吼，所以。战声。战声拍鼓，然后这算讲是一个惊喜，对不对？来，热情掌声。现在用到我们的秘书长，我们的三通股结合由我们73岁我们的谢铁成馆长金志同的观众，可以说的非常厉害。他这套军路呢，大家如果看过武艺电影应该看有，有看过但是较无啥识，也做太祖军。太祖军呢是少林的军术，也是属于登云，你会使看到咱老师傅当中所拍出拳的光柔气势兼备，而且太祖拳的练习哦，非常的无简单，一般会知，而且要求八大，一大二力三公四会五卡六背七杆八强，那会使攻击，嘛会使防御，攻击的时呢，爱观察流行。在冲中门啊，可以说就着手无相连，健康起都过位，这就是太祖拳的特色。就着咱的谢馆长，太祖拳的练习当中，几啊十年所来演变出来，无同款的拳路招式。继续，来，热情的破相。第二段是咱政府博物馆黄志宏馆长，伊要展示是咱的红拳，也就好英拳。好代表着威名武力，都也使看到用双手。当中的手掌双脚之间得开力，要求单球踢面，步球四平大马，气势十种，稳如泰山，光柔并济。而且你会使看得到，伊拢用胸膛出力，那拍敌人的时阵哦，会贯穿骨髓。咱的平团长呢，会使讲。阿婆，若要好栽咧，都爱来甲练好几啊十年才有法度来做这种功夫。热情的破下来者，双手开在一点，唔那防备攻击，搁较有力，就那好形招势，均匀到位，不断练习当中，才有这种的气势，温柔甲招式。坐下来，继续呢，咱要来邀请的哈，哎，咱秘书就多啊哈，为咱两位师傅哈，哎呦，哎，尖叫声在哪边？人讲吼，怕三通过爱心运气者，对不对？来。
通过经济方针，过去古早时两军对阵来讲，在现在喜庆为主，由万到紧，拄啊第一会看到满腹三界的，结果也做三通过。第三声。三吉果，由慢到紧，由紧到慢。过去在古早时战争时，以三通鼓作为信号，代表出征顺利。现在喜庆当中，代表顺利圆满。做细汉，跟随着教导国术的父亲来学习着国术，人师必须着通过。民国77年创立台湾省人师结义会，弘扬人师结义，而且教育制度新传每一间学校。在民国82年创立着中华民国两师结义协会，拓展着国际师义以及民义的外交，担任着世界级的裁判。在美国83年也得到十大杰出青年民意新传奖。多年来，一直把民俗民意传统文化就在人心发扬光大。通过练习，那是要以每一项所拍的这个节拍旋律，重点是爱有出力，这出力平常时啊都爱练习运动。好，来，秘书长，哇，这厉害哦！这段是咱的三通鼓，哎呦，厉害！继续呢。